第一题，冰壶场地冰面上的马点是什么形状的 ？A. 馒头状 ，B. 球状 ，C. 苹果状 ，D. 水滴状。我先给你们科普一下啊，在冰壶的场地上面，它是有一大堆的水滴状的东西，因为大家要这样的浇冰嘛。对对对，浇出来的肯定是水滴呀，浇出来的是水，那落在冰上呢？落在冰上就成滴了呀。哎，不是那个算法怎么说来着？什么都不会的时候就选 C。来吧，什么都不会就选 C。准备预备，咱们一起投的。1、2。哇！不是这个，我想选不是这个。那你已经，我想选不是这个。C。错误的。啊，是吗？B 对吗 B 也不对，选 A。杨姐蒙对了，你命挺好啊。人家选完，人家能说出来理由。你看他选完以后，哎呦，我不是想打那儿的。过程不重要，结果对了。对，结果最重要。因为咱们这个水滴泡面它会往下坠，所以形成馒头状了。哦，长见识了，明白了。学到了。那馒头是什么状啊？馒头是水滴中，它水滴变不是啊，不是啊，我们家自己蒸的馒头，我想什么形状就是什么形状。可是你选的是 C， 但是它馒头就是不对。主要你选的是苹果呀。对，都没对，回去吧，换人。来，咱们第二题啊。啊，冰壶术语中打定是什么意思 ？A. 以某个角度来击打对方冰壶，自己的冰壶向左或向右发生移动。B. 一下打掉2个的对方的冰壶。C. 将冰壶投进大本营后定住。D. 将对方的冰壶打出大本营，自己的冰壶停在原地不动。 C。D 是不是？不对。就定住的那个定，对不对？这是定住那个定。那就是 C 嘛。嗯。我相信杨姐，来，走吧。你们不相信我？不是，我是想投 C 的。冰壶不相信你。投。哎，我怎么去 A 了 ？Oh no！C， 咱们这次没有对的，是选 D。我们姐说错了。不对，你说的不对。D 叫传击，他说我把别人的壶叭打走，刮立那叫什么？打定是被打那个壶变成死球了，传击是这个壶传的有效壶。啊，行，赢了。